长的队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一边手太难了。阳台。这就是阳台开出去可以看到的风景。厕所，还挺大间的。现在出去，就是吃他们这里开的下午茶，然后等下去海滩上面走走。那等下见喽。好了，去海边也拍好照，然后现在就是去里面吃晚餐。
Anyone drop?